争，方得安身；与天争，方能立命。那个人不配做草原的王者。我劝你还是设法给我活下去，哪怕是为了有朝一日能够杀了我。在遇见他之前，我从未想过可以与一个人生死与共；在遇见他之后，我从未想过与其他人共度余生。